我是乐乐，要订阅我的频道哦。为着保护我的人民，莫怪我无客气。土地公，你想要安怎就做你来。万一阮草命大军后届经过这的时阵，就会甲番麦、甲球啊，全部拢食了了。免等后摆，我即马就随甲你修理。台语剧场，大家土地公。阿虎姐姐，你在做什么呢？乐乐，我伫咧蒸麻糍啊。等下我要去拜访一个好朋友，伊上爱食的物件就是麻糍哦。是谁啊？就是新民界李长伯土地公。土地公，土地公为什么是神明界的里长伯？因为土地公就亲像庄内李长伯同款，非常照顾大家。虽然伊的管区无大，但是孙产水、守家园、顾健康，大大小小的代志，大家拢会找伊斗相共。哦，土地公好忙哦，难怪会称之为神明界的里长伯。对啊，不过阿虎姐姐，你怎么会知道这些呢？因为土地公嘛是咱大家的好朋友啊，所以伫咧农历每个月初2、16，我拢会做上好食的麻糍来送予伊。是哦，那阿虎姐姐可以再多说说土地公的故事吗？好啊，咱等者嘛会使做阵甲麻糍送予土地公。嘿嘿。人讲田头田尾土地公，我土地公逐工拢有真侪代志爱做，不管是文的、武的，拢总爱会晓，才有法度好好保护我的信徒。有人来啊！土地公，阮家娘娘吼又搁无去啊啦！啊，顶摆伊无去的时阵，我来甲你拜，伊就随转来安尼。这摆嘛是搁爱麻烦你，土地公伯啊，拜托的，拜托你保庇阮娘娘平安倒转来。娘娘又搁乌白走啊，实在是伊一定又搁是走去迄丛树仔骹。娘娘啊！你哪会搁走来这丛树仔骹？紧转去，阿来嫂搁咧等你。土地公，我拄则想要来遮休困，结果却拄着一群头伫遐飞来飞去，飞来飞去，飞来飞去，足恐怖的。是啥物虫啊？哎呦喂啊！田里的番麦，那拢互食了了啊！哎呀，一定是草莓啊！旧年啊，因已经甲番麦甲番薯拢总食了了啊，害大家腰巴肚。哎呀，这是要安怎才好啊？我嘛想要甲土地公做伙保护家园。娘娘啊，你先转去，莫着急。阿来嫂搁咧厝里等你。草莓啊，我是遮的土地公，今年袂搁互恁遮惨手啊！嘿嘿，土地公，你是有法度对阮安怎？你敢若一个，阮有一棍哦！我的责任就是保护遮的人民有物件通食，安心过生活。为着保护我的人民，莫怪我无客气。土地公，你想要安怎就做你来。万一阮草命大军后届经过这的时阵，就会甲番麦、甲球啊，全部拢食了了。免等后摆，我即马就随甲你修理。千万唔通看袂起土地公长长的喙鬚，内底唔但会当藏法宝，阁会当当作武器，互歹人输舔舔。疼，足疼的！我才袂遮紧着认输，看我的现实啊，无影团脑。哎呦喂啊！敢讲，这就是规阵草莓飞过田园恐怖的声音，紧停落来啊！哈哈，土地公会惊吼，阁唔赶紧闪开，田内底物件拢是阮的。只无这简单，
看我的地牛冰心大地当。我的脚爪足痛的，徛袂起来啊！空哦。不过人讲，裤愈低就跳愈悬，看我的草莓啊，噼啪跳！哎呦！想袂到，这只草莓啊，竟然这厉害！免意思，我会赶紧站起来。哎呀，哎呦啊！我的落地啊，佮有信徒送我的麻糍。因知我上爱食麻糍，定定摕来送我。这么大心的信徒，我哪应得了？哈！土地公，你阁有啥物招？紧点出来啊！这是你讲的，看我的天罗地网。网啊，是网啊！我上惊就是网啊！哎，今晚是要安怎才好啊？头真痛。土地公，你紧甲我放开啦！原道阁有一个花啊，你等我呢。我甲你同款，是因为爱保护因，才会安尼做的啊。虽然你有你的苦衷，不过我若放你走，你走倒去田里，甲番麦、甲稻仔食了了，会害大家枵巴肚。啊无，咱来交换。交换啥？我若放你走，你爱答应我，今年袂用搁食番麦甲稻仔。安尼毋是同款就要的。你先听我讲煞，我会甲村民讨论，请因3年请恁食一顿好料的，3年一轮，敢好啊？好料的，专工传互阮好料的。是啊。从来毋捌有人专工传好料的互阮，大家拢真讨厌阮，想要赶阮走。这是第一摆有人甲阮参详。土地公，你人真正足好的呢。我知影你嘛真辛苦，你转去爱的日子，把这件代志交代互你的子孙知影，放你自由。握手，好。多谢土地公，阮家妞妞已经平安倒转来啊！而且今年的番麦甲稻仔拢发了真好。等收成的时阵，我一定会旁来献互土地公。阿来嫂，哦，阿好，你敢有听人讲？听讲啥？听人讲吼，土地公显神甲草莓仔大节，所以今年的番麦甲稻仔才无去互草莓仔食了了。而且阮家的妞妞也平安倒转来啊呢，这一切拢爱感谢土地公。那呢，我会先回去照顾阮家妞妞啊哦。哇，土地公真的好厉害哦！这是当然的。土地公，多谢你甲阮保护，这是我甲乐乐手工做的麻糍，送互你。阿虎姐姐，土地公刚刚好像在笑哎。土地公一直拢是微微啊笑的啊，不管生活中拄着啥物困难，土地公拢会真温柔甲咱回答哦。难怪你会说土地公是神明界的里长伯。无唔对，任何的代志拢会使找我参详哦。土地公定定啥物代志拢替咱想甲到，实在是足辛苦的。所以有一条歌是安尼唱的哦：大人囡仔拢爱土地公，亲像家己的阿公。免惊免惊，咱有土地公，伊是咱的万事通。哈哈哈哈！原来阁有这条歌。阿虎姐姐，教我唱这首歌。好啊。白水手，红嘴唇，疼惜囡仔像金孙。人缘好，个成顺，若有好康，大家分。酒窟仔圆滚滚，亲像糖仔甜蜜蜜。大人囡仔拢爱土地公，亲像家己的阿公。免惊免惊，咱有土地公，
我甲乐乐先来教大家这条歌的台语：胡须、喙鬚、喙鬚、嘴唇、喙唇、喙唇、小孩、囡仔、囡仔、酒窝、酒窟仔、酒窟仔、甜滋滋、甜蜜蜜、甜不不、土地公。土地公。土地公。大家敢拢学会晓啊？咱过来唱一摆这条歌。白水手，红嘴唇，疼惜囡仔像金孙，人缘好，个性顺，若有好康，大家分，酒窟仔圆滚滚，亲像糖仔甜蜜蜜。大人囡仔拢爱土地公。亲像家己的阿公，免惊免惊，咱有土地公，伊是咱的万事通。大人囡仔拢爱土地公，亲像家己的阿公，免惊免惊，咱有土地公，伊是咱的万事通。水手，红嘴唇，疼惜囡仔像金孙，人缘好，个性顺，若有好康，大家分，酒窟仔圆滚滚，亲像糖仔甜蜜蜜。大人囡仔拢爱土地公。亲像家己的阿公，免惊免惊，咱有土地公，伊是咱的万事通。大人囡仔拢爱土地公，亲像家己的阿公，免惊免惊，咱有土地公，伊是咱的万事通。大家敢拢会晓唱这条歌？拄则咱学着甜滋滋的台语，甜蜜蜜。恁兜敢阁有啥物物件的味嘛是甜蜜蜜的？会当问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嬷做伙找看卖哦。土地公爷爷，我想问你，如果没办法跟人类讲话，会不会很难过啊？当然不会啊！虽然没办法跟大家讲话，但是土地公都在默默的守护着大家哦。